啊，如同他的 po 文，怪谁呢？娶她嫁给我，怪谁呢？生孩子，怪谁呢？全部只能怪我们自己啊。可是我觉得适度的发泄很健康，适度的负面很合理。就像我那天讲，我不快乐，但我很幸福啊，我有这个太太这个女儿，我很幸运啊。她就开始担心我不快乐。我说的不快乐，我太太有点太放大了。一大早呢，就看到耿如的很负面情绪的文章，不过放心没事，她也是说她是想分享职业妇女的心情，非常可以理解。步入下一个阶段，多了一个身份，好，很幸福，也很幸运，也很美好。但我也有分享过一篇文章，就是它不是完全的纯粹的快乐，孩子出生跟太太的生活工作结构啊改变，这是预料中的啊。如同他的 po 文，怪谁呢？娶她嫁给我，怪谁呢？生孩子，怪谁呢？全部只能怪我们自己。可是我觉得适度的发泄很健康，适度的负面很合理，没有人永远是正面的，包括我在内啦。就像我那天讲，我不快乐，但我很幸福啊，我有这个太太这个女儿，我很幸运啊。她就开始担心我不快乐。这个不快乐是因为我们太有责任感，我们太在意这个事情，我们真的做了这个任务之后，有了新的身份之后，你所要承担的一切。我说的不快乐，我太太有点太放大了。我的不快乐不是因为我不喜欢这件事情，而是因为这个事情生了孩子，我脑补，我想象，我预测它会是 forever 的负担。好，我们现在回头讲，为什么我还是有蛮多的风波。我要告诉各位，其实我推掉的跟我接的数量可能是差不多，过去我一天平均三个行程起，现在常常一天只有一个行程。我其实都有跟耿如讲过，很多工作我不接他就不办，他不是一个家庭的事情，而是好几个家庭都会因为这个工作赚到钱。我们很努力的带小孩，但是也不会因为有了小孩就不做公益活动吧，我们不会因为有了小孩然后就背弃那些你过去十几二十年三十年的交情吧，顶多少一点聚会嘛。我没有应酬，各位，那这些东西我也不会细节到去跟耿如讲说，哎，我其实哈，我有瞧了一下，我没有要去那个，但我去了这个，这样。所以他有很多情绪上的发泄我都可以理解，我做得不够好，我继续努力。但是很多的人情世故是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五十年或是工作三十四年你不可磨灭的。我一定没有做到他心目中一百分，但是我能做的我没少做了。我们还是非常相爱，大家不用担心啊。Hello， 大家好，我是何浩晨。Hello， 大家好，我是李国毅。Hello， 大家好，我是郭书瑶。Hello， 大家好，我是李一杰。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真的吗？对对对，可是。